野外看到动物的怪异姿势，千万别好奇，赶紧逃。一、眼睛通红、流口水的狗，四肢僵直，这是狂犬病发作了，赶紧找个隐秘的地方躲起来，被咬一口可不得了。二、游泳的袋鼠，看到袋鼠在水里直勾勾的盯着你，有多远跑多远，这是它想把你拖进水里攻击你。三、颈部扭曲的鸟，鸟脖子扭转，头后仰望着天，这是新陈异病鸟，人碰到就会感染病毒，眼睛又红又痛。四、招手的熊，如果熊站在那里朝你招手，这是它想吸引你过去吃掉你，千万别靠近。五、口吐白沫的骆驼，骆驼在发情期口吐白沫，会无差别攻击人，驼峰耷拉的话说明它很饿，你过去小心咬你一口。